在寻找一款拥有电影级音效、造型简约、不占空间、适合摆放在办公室或书桌上的蓝牙喇叭吗？家家买帮你带来了 Majority 的 BOFO 音箱级喇叭。Majority 是亚马逊上音箱级喇叭的超热卖品牌 ，BOFO 呢则是 Majority 系列中体积最小却拥有强大音质的一款产品。BOFO 采用 Majority 一贯的横向条形设计，内建重低音和50瓦输出功率，在这类桌面用喇叭中属于前段班的规格。这边来听听看播放的效果。 并且 BOFO 可以透过光纤、RCA 缆线、蓝牙 AUX 连接你的电视、笔电、电脑或是手机，还有提供遥控器，让你随时可以控制声音模式与音量。同时 ，Majority 的价格也非常亲民，号称 CP 值最高的音箱级喇叭。想要随时都身处在电影级音效场域中吗？来家家买一趟，实际体验看看吧。